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香港公园的游得观鸟园。我是长冠八哥，现在野生的长冠八哥都不够一百只，所以我们是极度朋友的稀有雀鸟来的。说起上来呢，就实在有点不好意思，因为很多人都觉得我很靓。看不看到我的蓝色的眼影啊？仲有我的发型，哦，我是不是有自恋呢？长冠八哥，你不用不好意思，因为我都觉得你很靓，不过跟我比就更加一点啦。你一身白色佢是很纯情，但我这身就颜色鲜艳，再加上活泼开朗。还有啊，我条脷上面有啲好似牙刷咁嘅毛，是我哋啲金毛鹦鹉独有噶。我同长冠八哥都是嚟自印尼嘅，但系金毛鹦鹉嘅数目就比长冠八哥多好多啦。如果有机会去印尼嘅话，好可能会喺森林见到我啲同类啊！我又要搵食咯，今次讲住咁多先啦，下次再见。